句来说 ，si mi chiamano Mimi 啊，意大利文它是咪咪，不是咪咪啊。他是谁？他是咪咪，不是咪咪啊。重音在第二个咪上，所以它前台是对的。mi chiamano Mimi， 嘛，这个嘛是但是的意思，所以稍微给一点小重音，就是我名叫咪咪，但是我叫鲁奇亚。这个但是稍微在节奏上稍微强一点，可能这个嘛就出来了。si mi chiamano Mimi， 嘛，细细说，稍微紧一点就懂了，这个但是就出来了。ma mi chiamano Mimi， ma il mio nome， 这个就觉得好像就不够是那么回事儿。mi chiamano Mimi， ma il mio nome è Lucia， 这个细细的时间，这个嘛就出来这个嘛了。这个是但是可是，把前面那个补充一下，我叫咪咪，但是。所以这个嘛稍微在气上，稍微给人感觉是，可是，啊，要再解释一下你回去，啊，不要自好了，说明白了，下边接着说去了啊，我们故事简单的。转到下一句的时候，你稍微给，rose mi piace 啊，转过去另外一个概念啊 ，my ed è mio svago。下边的伴奏型，这张老师看一下下边的伴奏，咪比亚丘它是嘣梆嘣梆，这样就是一般的，凡是这种伴奏底下带一个切分的东西时候，就要推着你走，而且是你必须觉得它对你是帮助，推着你走。咪有这个不是咪比亚丘怪来靠在，不是咪比亚丘怪来，听见那个。给你，这我的感觉就是不是咪啪呱啪咚恰嘣啪，不是咪啊就推你，这个旋律就是没有一个地方是空着的，不是咪哒滴哒哒滴都不是，是哒滴哒哒，你这不行，下边给你一下，懂吗？这个分满级了，所以你必须利用这个关系。上面的线条是真正的雷嘎头。不是要雷嘎头吗？这地方是要雷嘎头时候，那就，你这走，你下给就给你，啊，凡是有这样伴奏的时候，就特别注意，你要从那儿得到好处，别拒绝他。我唱你后边跟我一样，咪啪咚，咪啪咚，不是，啊，这是一回事儿，好吧？因为我知道有人和伴奏的时候觉得他搅和，我这唱你留在后边给我来一下算什么，对吧？就这个实际上我们理解了以后呢，就是很密切的，你旋律上就性格就不一样了，啊，好，军家唱。
尽量的做到，不要上来就高音都来，上来就渐慢，就最后那一点儿给了，是吧？他写的到那个第pre开始，那在 pre 在那 retard， 千万不要，是吧？但是有自然倾向有一点稍微宽一点，稍微这个不在话下，没话讲。因为普契尼还是很合理的，可以相对的自由一些。但是在莫扎特里就不行了，莫扎特这样风格就不存在了，是吧？所以，好，唱呢，一般的我主张这个就不要地不瑞嘛喂，不是，春天美好的春天，哎呦，春天好美。这放开真的primavera， 重音是 primavera， 所以你唱的时候呢，别使劲 vere， 这 vere 是 v 上给一下劲儿 ，primavera 就出来了，春天，啊，所以刚才唱大概就是这样，咱们下去。说谈到爱梦境与 chimera 与幻想，这些狗仔、怪的狗仔这些事情，你们士人们，阿诺，你们懂这些事儿，是吧？所以这个地方呢，可以稍微说的感觉多一点。给巴拉诺，不是，给巴拉诺的手，这里有个旋律，哒滴滴滴哒，这个旋律在歌曲里录了好几回。所以你唱的是给哒哒哒滴哒哒滴滴，你必须有一个滴哒滴哒滴哒。我以为是什么蛐蛐呢。就唱的时候呢，哒哒滴的，对，就是脑子parlano di 不动parlano di sogni di chimere， 这几个哒哒滴哒滴哈，这个旋律记住，你唱的时候呢，给parlano 这就连成一个了。parlano di sogni di chi 都给它连上，可以吗 ？legato， 要不然那个旋律就没了。好。quelle cose， 作家写 cose，go 还一个线儿啊 ，portamento cose，z 要够长，要 fermato 一个大眼珠子，一个眼眉，一个眼珠子。好，这个上面稍微延长一下，延长。上次我说了，你 caro mio bene 的时候，延长的目的是为了进拍子。你延长完了以后，你不进拍子，这个人听着可难受了。Cose che hanno me poesia， 哎呦，你必须给一个回拍子的感觉。nome 哪怕很小的一拍，你也想叫它回了拍子，你再渐慢也不晚。不要连续不停的渐慢，就是走入这样的感觉。懂吗？这走不完了，你要这样可以，完了接着走下去，完了再慢，可以的，这合理的，是吧？不要不停的一个接一个慢，就等于这样的，不是，这就不好了啊！这音乐的这律动上是这样，包括咱们的地方戏、京剧都是这个劲儿，没有这种一直不停的下来的，没有，更没有两个
紧挨着的延长，这就是很糟糕的音乐。两个连续的 fermato， 我不相信有好音乐出来，也不一定对啊，我这说也不一定对。好了，在那个。它有个两个字儿 ，gi me，di gi me， 这俩音之间有一个这个，啊，它不是一个音，好比 di gi 这可以，它是 gi me。gi me 应该是 gi me 是吧？滴答，这不是，它 gi me 就稍微连一下啊。凡是这个没有道理的，就是不是因为一个字念俩音的这种情况的这种线弯线啊连线，就是 portamento， 至少在普契尼里是这样。这个接着说呢，他 Rodolfo 这样那个状态，他问你是不是在听我？啊，这打断了他的这个思路，也打断了 Rodolfo 在那听着直愣神儿，听是这什么都好极了好极啊，那是吧？这样过来了，他过来了不要紧，咪咪也有点乱了，咪咪是没辙，又说总说人家叫我咪咪，怎么没辙了还得说话，怎么办？没词儿了，又回来了，西咪就跟那西咪卡玛诺咪咪一样。又回来，从说是啊，人都叫我咪咪，为什么我也不知道，这都是很自然发，不是你唱这个的时候，你不能够早就计划好了，我下边要唱，不知道为什么，西咪卡诺咪不知道为什么，不是 il perché non so， 不是 mi chiamano mi chiamano mi il perché non so。对吧？就是很自然在生活里出来的，所以你理解这几个断断续续的普契尼写断的，它是这样的，不是这个咪咪没气儿了，而是什么叫的，不是，就是哎呀，不知道怎么说。所以这个小的地方呢，注意一下，考虑它的音符是这么写的，那咱们唱的时候就尽量的理解啊，这时候如何想的，这个咪咪是个什么心理状态，说出来这几个字儿，啊，所以都写的都比较短。啊，前面的还是一样，还是跟头一句一进说，你说吧，请你告诉关于你好，我名叫咪咪，这是好，这又回来了，因为刚才打乱了一下。连明天的你在听我吗？那时候是在听，好，他接着说没词了，又从头说起。接着说起，你又还没有，为什么我也不知道，这都是很自然发生的。好，下边接着就又接下去了，又有新词了。啊，so la mi fo il pranzo da me stessa， 我自己一个人怎么用晚饭什么这个假设，反正扯他自己平常事儿，啊，可是扯到一定的时候，他感情还是想到一些东西又出来了。所以这个咪咪这一段呢，就有些是很生活化，有些很动情，你不能从头到尾激情的不得了，就不像了，这也不能都是那么平的，有地方给要你这个要你心的时候，你得拿出来。下边是咪咪。又想出词儿来了，我该说什么啊？我一个人吃晚饭，我这个我那个说一句说漏嘴了一句，我不常去做礼拜，是不是？我不到教堂去啊，对。心想糟了，一个女孩子不去教堂，这还行？这叫什么？这太放肆了。妈 ，prego assai signor， 但是我还是向主祈祷的。对吧？所以像这些地方，就是小的地方，咱们唱的时候，可以在口气上稍微可以出来一点。我自己一个人在屋里，从很高处来看，因为这房顶住高高的啊。这个呢还没有那个。下边 in cielo， 我是跟在天上一样，因为这高啊。从这 in cielo 就要酝酿着在感情上要动了。in cielo 完了以后，下边一段 ma vien lo cielo， 就当冰霜雪过去，春天就要来到。像这些个地方呢，就又是一大段咪咪
要抒情。从唱来说，这段要唱出来了，啊，又是一段是抒发感情的这个段落啊，跟那个评书叙事的那几个可以稍微有点区别开。Primo sole， 第一个太阳是我的那个，哎咪哟，这个有人愿意延长一下，他延长的可以，不延长也可以。哎咪哟，要紧是咪哟，是我的第一个太阳，因为他住的那地方是楼上，太阳先照到他屋，所以他这个一语双关了。一个是实际上也是他照的高嘛，太阳先到他那儿。另外呢，他好像独天。独后，这个太阳是他的，能够给他温暖等等啊，就是这地方呢，我觉得可以唱得更热情。这个哎不要紧，是我的，而不是我的，不是是字不要紧，哎不要紧。但是为了把咪又唱好，你可以延长那个是，不要在是上做文章。是哎的目的就是叫你听是谁的是。密友是我的，所以呢，我建议唱的人呢，不要把那个所有的延长认为都是高潮，不一定，常常是那个高潮不在那个最高音上，啊，像这个地方就不是在那个拉上，不是，在密友上。下边还是这一句话 ，Il primo sole è mio， 美得不得了，哎呀，第一个太阳是我的，所以唱的时候逐渐那个拍。就慢下来了，你就慢下来，这很合理的。好 ，A mio 完了以后，另一个概念，缓一口气，清醒一下。那段过去，有点不好意思，我怎么跟这样？接着摸两佛来啊，说了几句后又那样啊，又好，咱们把这段结束了啊。A mio 以后好吗？唱那个一个毛说的这地方，啊，这就跟你感情是一样，更深一点，像自己说就行，不管我都听为自己说。好，这里有个符号就是 il primo sole è mio， 你哎来一个这么个三角，普吉尼写的啊，来这么就要你一个 il primo sole è mio， 给一个这个符点啊，所以不说哭腔吧，就是一种 il primo sole è mio， 对吧？就不是 è mio， 不是，给一点就是 il primo sole è mio， 哎。带一点这个口气，所以他很仔细的普希尼写了这么一个，因为唱出一点这个味儿，啊，不是那个三角没用，这个写个这干什么？有用，他是有想法。A B 有好，就唱完了。il profu 这几个音一定要很legato，这线头才不破坏。gentile il profumo 破坏了 il profumo 这一个线不懂，懂吗？可以吗？就这样就一个就啊，那几个音呢，尽量才开到legato，啊，在一个气儿上唱那几个音啊 il profumo 芬芳，香味儿。don fiore 一个花的香味啊 ，fiore 是重的，花跟那 don 那个也又不重啊 ，profumo 副字是重的 ，mo 是个高音，所以唱出不要白一入 profumo 不是一 profumo don fiore 是重的，所以虽然那个拉是高音，不要唱在感情上在感觉上不要把它唱成重音。你可以唱得很辉煌，可以出来以后怎么都可以，反正内容对是吧？但是不要在感觉上不是一个重音，不是 profumo 不是 il profumo 不是 il profumo don fiore 啊 il profumo don fiore 不是 il profumo don fiore
好，唱出要原始感觉。好，那个个。可以的。啊，在这短的动你先换啊。fiore 不是 fiore 啊，是 fiore， 是 o 的长，一带就过。don 是一个 fiore 一朵花，好吧？不要在那个 fiore 里动一下。好嘞，完了，下去。意思是 my fiore， 这个花 io faccio， 我做的花 ahimè， 哎，是吧？下边什么词儿？non hanno odore， 没有味儿，它纸花嘛，这个绣的花嘛，是吧？没有味儿。当然这是咪咪也是一种，你说幽默感也好，是什么？反正他有他的哲学。那我绣的花，说那个我绣的花没有味儿，这就结束了。